是邱二雄，目前在安利这个环境里面，我是个翡翠，也是3个女儿的爸爸。在进入安利这个环境以前呢，我跟大多数的人一样，只是想着呢要打工、要创业、要上班、要兼差，来获取我们的成就跟我的收入。对于安利事业总是看不上眼，总觉得这个行业跟我毫无关系，甚至还有一种莫名的排斥感。我们都曾经年轻过，也都曾经有过不成熟的想法。我一直到了37岁的那一年呢，才真正的搞懂自己想要的是什么。原来我们真正在乎的是家人，而家人在乎的不只是有足够的应付生活上面的金钱，更还需要我们拥有充分陪伴家人的时间。过去我在上市公司里面工作，收入跟职位呢，都让我相当有成就感。玩玩音乐，玩玩线上游戏，生活上看起来是不是很开心呢？直到有一位同事跟我分享了安利，从排斥到了解，花了半年多的时间来考察，确认了这是一个可以同时增加收入跟同时增加时间的事业，可以让我们更有能力来照顾好家庭。所以我决定全力以赴，在工作的同时间也完成了翡翠，拿回了自己的时间的主导权，也借由了安利事业，带着家人环游世界了10几个国家。同时呢，我也可以随时的陪伴年迈的父母与小孩，照顾好家庭。这是一般创业者跟高级上班族不容易获得的幸福感，你说是吗？如果你也在寻找一个可以照顾好家庭跟自己一辈子的事业，也想要同时拥有金钱跟时间的主导权，相信这个安利事业非常值得你来考察看看，相信我们一定能变得更好。